美债濒临违约，全球风声鹤唳，金价再创新高。美国提高举债上限协商上周末再传破局，美国主权债券濒临违约，加上国际信评机构穆迪昨天又将希腊债信评说连垃圾都不如。欧美债信危机让全球市场风声鹤唳，资金疯狂买进黄金避险，使得国际金价昨天最高冲上每盎司1624美元新高，累计7月来涨幅近1%。美国主权债券信评一向被列为全球最高等级 AAA， 投资市场也视为最稳当、不会倒的标的。因此，无论是私人金融机构或其他国家央行，都持有大量美国公债。据统计，中国持有美债达 1.16 兆美元，全球第一；日本9124亿美元居次；英国3400多亿第三；台湾则有1534亿，排名第6。因此，美国一传出有倒债疑虑，中国冲击最大。上证昨天大跌 2.96%， 韩股及台股也跌了 0.9%， 日股跌幅 0.8%， 港股跌较轻。美国若在8月2号最后期限前无法提高举债上限，8月2日政府首先会有23亿美元社福支票跳票，隔天870亿美债到期也无法还，15日还有300亿的利息支出没着落。一旦美债连环倒，恐怕会让全球金融市场崩盘。因此，国际市场多相信美国政府与国会将在最后一刻达成协议，避免金融浩劫。美股对利空的反应也不如亚股剧烈，昨天道琼开盘一度大跌140点，但随后拉高，到今天凌晨1点仅跌20多点。动新闻综合报道。